有些人呢嗓子里容易有痰，无论你是白痰还是黄痰，今天我给大家推荐一个小妙方，都可以缓解它。这个妙方就是桔梗5克、陈皮5克加白萝卜呢10克，一起呢煮水喝，每天呢喝2次，早晚各1次。这个搭配非常的巧妙，桔梗呢可以化痰止咳、运肺平喘，陈皮呢可以调中焦和胃气，可以呢性温助呢桔梗呢化痰，白萝卜呢性凉。它本身也可以化痰通气机的，温性的有凉性的，一中和呢，非常的平和。无论你是白痰黄痰都可以喝。